夜晚的街道上空无一人，男人的出现打破这份宁静。他喝了点酒，跑去酒馆闹事，老板看到他有些害怕，男人二话没说给了老板一拳，声称知道他做过什么。在场的三松村村民也都知情，却假装什么事儿都没发生。不仅是老板，男人知道他们每个人的秘密，他们会为此行为付出代价。一顿发泄后，男人就离开了。谁知这是他们最后一次见面，男人被发现时已经死亡，被吊在青松岭路附近，大概在藤内托尼往东3英里处。女警立刻请求支援，现场不止一处脚印，很有可能是他杀。警方很快赶到现场勘查，死亡时间大概在10小时到12小时之前。阿尔芒看了死者的手很干净，如果是自杀肯定要爬树绑绳子，这明显与之不符。脖子上有拇指印记，很有可能是先被人勒死，然后吊在树上被撞成自杀。树周围有很多脚印，可以印证这一点。死者身上没有手机和钱包，无法知晓其身份。阿尔芒意外发现死者衣服上挂有松针，长度过长，不是这里的松树长的。毕亚了解这方面的东西，向他请教了一下。像这种松针特别长的是白松，整个青松岭没几棵，却看了那些脚印乱且杂，不像是一个人留下来的，难道是集体谋杀案？这些脚印一直通向路边，到这里就消失了。案子发生在三松村，之前的临时办公室又能派上用场。金发女听说他们在这里，特意来打声招呼。看到死者照片，金发女有些惊讶，这不是昨晚在酒店闹事的人吗？金发女不知道他叫什么，好像刚来镇上没几天，住在民宿。向民宿老板打听了一下，近期只有一位男性办理入住，60岁左右，名叫亚瑟，周日晚上住进来的，准备下周一退房，付了一周的住宿费，而且还是现金，这点非比寻常。为什么这么说呢？大多数客人只住一两晚，而且很少有人用现金支付。据民宿老板回忆，他住进来之后没有人来找过他，民宿内部也没有安装摄像头，这么做是为了尊重客人隐私。阿尔芒插了句话，亚瑟有没有说过为什么来这里？这个老板没有印象，不过他要了间最安静的房间，应该是睡眠不好或者比较注重隐私。警察来这里打听这些，难道是他惹了什么大麻烦？阿尔芒这才告诉老板，亚瑟被发现吊死在树林里。老板听后的第一反应问了句，是自杀吗？阿尔芒眉头微皱，没有回答，而且提出要去亚瑟的房间看看。民宿老板拿出钥匙，房间在顶层阁楼，进去后四处翻了翻，行李根本不够待一周，顶多就3天，这也没什么好奇怪的，也许他比较邋遢不怎么换衣服。阿尔芒并不这么认为，要是邋遢的话不会下了班还穿西装，更不会把房间收拾得如此干净。房间里都找了一遍，就是没发现手机和钱包，这更加证明他杀的可能大几率是被凶手拿走了。尼克在床上发现一封信，大致内容是，我的工作终于完成，有时候复仇是通往和平的唯一途径，我知道你不会原谅我，但也许你能理解。署名亚瑟·爱丽丝，听起来像是遗书，不过还是有区别的。一般要自杀的人写遗书，字迹颤抖，墨水会被泪水打湿，可这封信也太干净了，明显是有人故意写的。为了伪造其自杀的假象，话音刚落，胖子闻讯赶来，向警方确认亚瑟是真的死了。胖子对这件事异常上心，这行为有点奇怪，听说昨晚在酒馆发生争执，女警想了解一下当时的情况。胖子和金发女说的一样，对方喝了酒跑去酒馆闹事，还满嘴胡言乱语。阿尔芒想知道说了什么，胖子称酒后发脾气，明显是没有实话实说。阿尔芒见缝插针，他冲谁发脾气？胖子说所有挡道的话是没错，但最开始的目标是酒馆老板。这时阿尔芒手机响了，他出去接电话，并交代女警罗列出昨晚在酒馆的人。胖子听到这些表情有点不太自然，随后阿尔芒去了酒馆，一看酒馆老板嘴角的淤青就知道他挨揍了，只有他脸上挂彩，明显是冲着他去的。酒馆老板淡定解释，对方喝了太多酒，出这种事很正常，他可以理解。阿尔芒问他还发生了什么，他记得对方一直在说秘密什么的，没听太清楚。了解大致情况后，阿尔芒就离开了。胖子恰好在此时回来，他心里一直有个疑问，亚瑟为什么会对酒馆老板出手？老板没有解释太多，只说是个偶然，他离得近就朝他挥拳了。如果真是这样，那亚瑟昨晚中午去他办公室干嘛？胖子都看见了，两个人在吵架。老板还是那句话，没什么事儿。胖子一直追问，老板有些不耐烦，朝他凶了两句。胖子也很委屈，问这些是关心他，两人以前从不隐藏秘密。另一边，女警按阿尔芒要求整理了当晚在酒馆的人员名单，他们口径一致，说亚瑟喝多了，当着众人的面坦言知道所有人最黑暗的秘密，还威胁他们要揭发这个秘密，结果第二天就遭人毒手。也就是说，所谓的秘密是存在的，而且不止一个人知道。另外亚瑟这个人有点神秘，女警没查到一点相关信息，他到哪都用现金，应该是不想暴露身份。但他租过车就停在大街上，
女警这里有一份租赁合同复印件，地址写的是渥太华，和遗书上的字迹进行对比，可以说一模一样。这名遗书是亚瑟自己写的，但有个疑问，现在的调查方向是他杀，说明遗书是在凶手的胁迫下完成的，可字迹为什么会如此工整？这个问题女警也想不通，还是先去调查亚瑟在渥太华的地址。晚上，三松村的人聚在眼镜姐的书店，聊一聊书里的故事，谈一谈自己的观后感。他们每个月会有一次读书会，下个月要看的书眼镜姐已经选好，是本传记《刽子手》。金发女看到封面的绳子，联想到亚瑟的案件，急忙和眼镜姐去找阿尔芒，希望这条线索对案件有帮助。看了书里的内容，封面的主人公和亚瑟的名字一样，这也许不是巧合。主人公曾是加拿大的一名刽子手，负责绞刑，死在他手下的人超过600个。书里还说，亚瑟是他的化名，实则来自英格兰的刽子手世家，执行绞刑是家族企业，迄今为止有超过300年的历史。他们只负责听令行事，不愿暴露真实身份，所以族人定了个规矩，在外要用化名保护和隐藏自己。主人公作为家族成员，一直做的都很好，但他有一次失手了。1935年的那次绞刑，他估错了一个女人的体重，以至于算错绳子长度，导致对方的头完全断掉。这件事引起公众的强烈抗议，他也因此葬送自己的职业生涯，三年后死在蒙特利尔，很是凄惨。本案件的死者亚瑟用的就是书里刽子手的化名，他来三松村的目的应该是想找谁复仇，但还没开始就已经结束，或许是他的计划被对方知晓，于是先下手为强。既然知道他是来寻仇的，那案子就有突破口了，先查出他的真实身份，看看过往他和谁有仇。首先得从租车合同上的地址入手，这件事交给尼克举办。他查了一下，地址是假的，但好在车子上有定位追踪器，亚瑟来三松村之前开过2天车，一直回到同一个地点，渥太华的一间公寓，亚瑟很有可能住在那里。具体位置已经发到女警手机上。另一边，胖子趁酒馆老板不在，偷偷去了他的办公室。胖子倒想看看老板在隐瞒什么，他翻来翻去，在衣服口袋里找到一个钱包，里面有亚瑟的证件，说明钱包是他的，可怎么会在老板这里呢？与此同时，女警来到渥太华的那间公寓，亚瑟的东西已经收拾好，看来是准备搬家。箱子上放了一本书，是金发女说的刽子手，说明她的确看过书里的内容，所以给自己取名为亚瑟，希望能化身成勇猛的刽子手，完成复仇计划。看了箱子的东西，找到了他的护照，本名詹姆斯，有妻子和女儿，但邻居却说他独居多年，可能是夫妻俩吵架，妻子带着孩子走了。可如果是这样，为什么会给他们留下一半的财产？这么看来，遗书或许是真的，亚瑟在被杀之前就打算自杀。盲猜没有用，得去找他家人了解情况，并调查三松村和他相关的人。此时的书店热闹得很，该来的都来了，亚瑟在酒店说的那番话大家都听到了，知道他们所有人的秘密，要是瞎说的也就算了，但如果是真的怎么办？万一留下什么证据让警方查到，他们可就玩完了。不管其他人怎么想，眼镜姐的过去可不想被公开，这是她也是众人搬到三松村的原因，摒弃一切重新开始。为什么会选择三松村呢？这是有讲究的，三棵松树种在一起是庇护所的象征，他们多少都有些黑料不想让警察知道，但现在因为亚瑟的案子，警察一直待在这里，再查下去恐怕要出问题。眼下唯一的解决办法就是帮助警方尽早破案，免得殃及池鱼，谁有线索就告诉眼镜姐，或者直接上报给阿尔芒。就在众人忙着讨论这件事时，女警和男警对他们展开详细调查，比如几人的身份背景，做过什么职业，以前住在哪里，任何细节都不容错过。计划开始实施后，疯婆子率先开始行动，找到亚瑟的钱包交给阿尔芒，是胖子之前从酒馆老板那里拿的那个，准确来说不是疯婆子找到的，而是他养的鸭子去觅食发现的。就在民宿后面的火堆里，阿尔芒看了眼钱包，里面有几张银行卡和现金，以及一张被折叠的纸条，上面写了四组字母，有两组被划掉，这是什么意思呢？钱包是在民宿附近发现的，阿尔芒前去了解情况，来的正是时候，民宿老板的丈夫正在生火，一番打听后才知道火堆是在一两周之前弄好的，因为要焚烧落叶和干草，阿尔芒先对其进行试探，有没有人往火堆里扔东西，丈夫非常笃定没有，既然没有就算了，阿尔芒没再追问。临走前好奇问了一嘴，看他身上穿的衣服，难道是大学的时候也打比赛？丈夫尴尬回应，他没上过大学。谈话就这样草草结束，回去和手下讨论了一下，纸条上的四组字母是人名缩写，有可能是暗杀名单，这么说是有根据的，亚瑟曾在渥太华档案部任职，负责整理税单、护照以及法庭文件，只要加拿大人和政府事务有交集，就会留下记录，可以趁机获取个人信息。他的上一份工作是老师，行业跨度如此之大，究竟发生了什么？男警查过当年的新闻，一位名叫玛格丽特的女人驾车掉进河里，车内还有她刚满10岁的女儿，
有目击者称，一辆红色皮卡与之相撞，直接从桥上掉入河里。肇事者是四名青少年，两男两女，名字缩写和纸条上的相同。皮卡斗篷里装的全是空酒瓶，想来司机是酒驾。救援人员赶到时，四个人已经从车内离开，都受了点轻伤，其中一位还把方向盘的指纹擦干净了，怀疑是想袒护司机。撞的人本该是有罪的，但奈何几个人家里有钱，请了厉害的律师帮他们脱罪，没有收一点处罚。这两位死者就是亚瑟的妻女，为了替他们讨回公道，他几次上诉但都被驳回，寻求正义无果后就去了档案室工作，静静等待复仇的机会。他此次来三村村，恐怕就是找其中一个人报仇。奥尔芒看到事故现场的照片，突然脸色骤变，回想起父亲遭遇车祸的场景，内心久久不能平静。既然亚瑟的目标是三村村的某个人，那就从这方面入手调查。酒馆是他们常去的地方，男警来这里监视，观察他们有没有异常举动。金发女的丈夫神情紧张，貌似知道些什么，犹豫再三后还是把心里话说了出来。亚瑟死的时候，他看到有人慌慌张张从树林跑出，差点和他相撞。这个人他们都认识，是酒馆老板。巧的是，他和那帮肇事青年在一所大学念书，还和其中一位名字相同，但姓氏不一样，或许是搬来三村村之后改的。要确认他的身份，得看一下出生证明。就这么去问对方，肯定不会说实话，还是先从关系好的胖子这里入手。胖子这次选择坦白，为了他好，也为了酒馆老板好。亚瑟被杀当天，去过酒馆老板的办公室，还发生了激烈争吵，因为什么他就不知道了。但他发现老板拿了亚瑟的钱包，他觉得留着这个东西是个麻烦，就扔到了火堆里。他和老板认识了15年，不相信对方会杀人，可人是会变的，尤其是被逼到一定程度。两个人的证词都指向酒馆老板，不得不把他叫来审问。他解释案发当天去树林时去跑步，当年的车祸也是他也听说过，虽然肇事者是他的校友，但他并不认识那些人，更不知道和亚瑟有什么关系。既然如此，阿尔芒就帮他回忆回忆，车祸死的是亚瑟的家人，那四个肇事者都是亚瑟要复仇的对象。说完话锋一转，问老板是不是改过名字，亚瑟是不是看到了他的出生证明，发现他就是当年的肇事者之一，本来是想杀他，结果被他先下手，或者说是出于自卫反杀。老板听后急忙否认，既然什么也没干，那两人为什么会在办公室吵架，案发当晚又为什么去酒馆大闹一场，这个老板无可奉告。既然如此，阿尔芒换个问题，亚瑟的钱包为什么会在他手上。老板解释是亚瑟落在酒馆，他顺手放进口袋，想着回头还给对方，但还没来得及，案子就发生了。钱包的事他不敢说出去，怕警方怀疑自己，既然人不是他杀的，那还有什么好隐瞒的，不如把车祸的事全都说出来。经阿尔芒这么一劝，老板这才肯交代。事故发生后，四名肇事者统一口径，找了个替罪羊顶罪，自那之后他们改名换姓，换个地方重新生活。老板记得他们说过，替罪羊出狱后会来找他们算账，他误以为那个人是亚瑟，那天在办公室吵架是因为亚瑟闯进去翻看员工资料，说他知道那几个肇事者在这里，是谁老板已经告诉阿尔芒。此时的男警正在酒馆喝酒，妻子和他闹离婚，他心情不好，只能借酒浇愁。阿尔芒知道凶手身份后，立刻发消息给男警，让他和女警实施抓捕。民宿老板得知警方找酒馆老板问话后，神色慌张地回到民宿，提醒丈夫他们得尽快离开。看来亚瑟是两人杀的，民宿老板就是当年的肇事者之一。这么一来，校园比赛服的事就能说通了，丈夫穿的应该是民宿老板的。事已至此，丈夫打算去自首，说不定可以从轻处罚。毕竟当年肇事的四个人，亚瑟已经杀了两个，现在就剩下民宿老板和酒馆老板，他们是为了保命才动的手。可一旦坦白，就等于变相承认车祸一事，民宿老板做不到，也不想去坐牢，为今之计只有逃跑。丈夫被他说通，收拾东西准备跑路，警方也在此时赶到，敲门无人回应后，直接采取暴力措施，夫妻两人从后门逃跑。男警和女警立刻开车去追，男警刚才喝了酒，车速非常快，女警怕出事，示意他稳一点，男警不听，速度还是那么快，谁知刚转弯就不见对方人影。停车查看后发现车子掉在桥下，事故有点严重，人应该是没救了，虽说是因为他们车速太快，加上下雨路滑，这才酿成大祸，可要是上了法庭，法官可不这么认为，男警酒驾，这不符合规定，女警没办法，只能帮忙隐瞒这件事，向上级汇报的时候就说开车的是他，男警坐的是副驾驶。此时的阿尔芒正在办另一件案子，给女警留言，抓完人后立刻赶过去，法网恢恢，疏而不漏，过去犯的罪终究会受到惩罚，只是可怜了亚瑟，丧妻之苦无处伸冤，只能用最极端的方式报仇雪恨。三村村七八集到这就结束了，感谢大家的观看，关注我，解锁更多精彩好剧，我是登登，我们下期见。